晚安，欢迎回到艺术档，我是 DK。你好。这个是新单元。我们就是用这个比较轻松愉快的心情来录制这个系列，毕竟我们现在频道有的2个单元呢，悬案100跟那个真相100都很沉重，气氛比较严肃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是聊一些比较怎么样讲比较不会得罪人呢，就是另一个世界的东西，对，另一个世界的东西，未知生物的系列，没错。那它是根据都市传说啦、一些流言啦的构成的一些元素传闻这样子，传闻对。所以呢，真实性可能会打一个问号。其实一直有年纪比较轻的观众呢，能够希望我重新做这个系列，因为我很久以前有讲。对。那我们今天要讲的是人面犬。在日本的江户时代就有出现人面犬传说。那中国的魏晋南北朝呢，也有发现人面犬的陶器，它究竟是虚构生物，还是无法被证实的都市传说呢？关于它的故事有2种版本。有一个中年男子他下班发生在日本，他下班去那个烧烤店呢喝酒，因为下班日本人都这样。那喝完酒他就是带着7分的醉意在街上行走，这样走要走回家嘛。结果走着，他就看到一条狗，他的头就伸进去垃圾桶里面，在那边翻找食物，就是流浪狗嘛。他也想说没什么，那因为他有点喝醉，他就对那只狗咆哮，就说：“不要制造脏乱！”就这样大叫。那狗哪可能听得懂人话？这只不一样那只狗真的停止翻找垃圾，并且把头伸出来。结果它伸出来那一刻，它就吓到，因为竟然是人的脸。然后呢？你是不是觉得30几岁还是讲这个？你继续讲了。然后结果呢？我跟你讲，这就算了。他竟然还讲话，这只狗就说：“不要管我了，不要多管闲事啊。”那当然，这个中年的醉汉他就跑走了，是吓跑这样子。你这个就是卡通情节，因为这个故事很像在跟你讲说不要欺负浪浪。搞不好它的寓意是在这边。对啊，因为你为什么要叫那只狗不要制造脏乱？因为浪浪它就是要吃地上的一些食物啊，它才能生活对啦，它就是一个醉汉嘛。对，反正就是那时候就是流传这样子的一个故事。那它恐怖的点就是在于说人脸配上狗身。对，感觉很诡异、很恶心这样。好，那关于人面犬第2个版本，就是在某一天下雨的夜晚，有一个男人呢，他在开车，他开，他就看后照镜，竟然有一只狗在追他。然后他就想说，狗怎么可能跑得过车子的速度呢？好，他就踩油门，结果呢，这个就加速加到100，看后照镜，竟然还在追。哪有可能狗跑的速度跑到超过100？结果呢，跑超过100就算了，他那只狗竟然跑到他的车子前面，他就紧急刹车。结果那个车灯这样照过去，竟然是一样，就是人面犬这样。那个就是刚才那个浪浪要再跟大家讲说，不要欺负浪浪，因为搞不好那个开车的人可能就是欺负过浪浪。所以那个浪浪就是追他，叫他说你不要欺负我。对，这些故事可能就是叫大家不要欺负流浪狗，领养代替购买。我们刚好领养一只浪浪，最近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故事还没讲完。结果呢，这只狗又讲话了，笑脸呢卖亏修定，真的。这个也是叫大家开车要开慢一点。对。就是10次车祸9次快，它其实是警示预言。对啊，对啊，就是一种警示剧场嘛。那个台湾灵异故事不是都会做这种吗？对，就叫大家不要去做这些事情，不然你会遭受到什么样的对待。对，我后面是我瞎掰的，他没有这样讲，那个是我瞎掰。好，反正就是说，刚刚我讲的这2个版本呢，它又衍生出很多不同的形状，就是细节不太一样，但是基本上都是以这2个为主啦。那有人说这个是在1989年间，是一个日本周刊捏造出来的报道，然后结果就造成那一年开始大流行
像病毒传播一样，就是对人面犬这个传说。因为这个东西是没有听说过的嘛，很新鲜呐，所以大家自然就会流传嘛。对，啊，尤其是那个小学生啊，对像我们小时候就会觉得这个东西很新鲜。就像小时候我们听到花子，我们就会想说厕所有花子，对，其实根本没有花子，但是你会觉得很可怕，很可怕。那有人说人面犬怎么来的呢？第一，惨无人道的实验室造出来的产物，就是人跟狗接在一起这样。也有人说这个是日本妖怪。那还有一个说法比较是宗教类，就是你在投胎变成狗的时候，前世都还有很多怨恨，变成这种不人不狗的形象出现这样子。那为什么不是鱼，不是猫，或是变成不人不狗？说得好。等一下我们就讲人面猫、人面鱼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你说什么怨念什么的太深，那为什么一定要选狗这个动物？没有啊，就都有啊，就什么人面什么都有， Okay. 你想得到的都有。好，对，好，我们来讲人面猫，给大家看人面猫的照片。这是一个很有名的国外的舞台剧 ，OK？ 对，它是一个舞台剧改编成的电影。然后他把它改成电影以后呢，他就是用这种不猫不人的形象，就是给人家一种很恐惧的感觉，就是没有那么可爱了。对，一点都不可爱，然后造成这个票房很差。所以你要跟我讲人面猫这个？对，但是没有人面猫这个传说，根本没有啊，目前是没有听说。对啊，对，不过呢，我们台湾本土还真的有一个人面鱼。这个是大家都有听过的吧？好，如果你没有听过的话，我快速讲一次。它这个事件发生地点已经不可考了，有人说是冈山的西边，有人说是嘉义兰潭，也有人说是台南某一条河这样子，不晓得。反正就是一群人他们在钓鱼，然后钓起来以后就是无国鱼，然后就拿去烤嘛。烤一烤，大家就开始吃，结果吃到一半，同时5-6个人就听到说“喜呀喝嫁了”，一个老女人的声音。然后他就不对啊，都是男生啊，吃的人都是男生，怎么会有女生的声音呢？这样子，而且是比较老迈的那种声音这样。然后再来就不以为意，就继续吃，就听到第2声“喜呀喝嫁了”，结果有人就看到了，原来就是他正在吃的那条鱼开口讲话。那更仔细一看，那只无国鱼竟然身上是有浮出一个老女人的脸。他这个故事就是这样。然后吃完鱼的人有怎样吗？对，忘记讲。结果呢，这5-6个人吃完以后呢，送医的送医，然后过世的过世啊，有些人是睡梦中过世，有些人当场过世，这样。这个到底是一个故事还是真实事件，还就是一个传说？不晓得。那给大家看一下这张照片。你会再贴在荧幕上吗？对，我会贴在荧幕上。看起来，因为它是已经用筷子夹过了。对啊，那夹一夹就变成白肉了嘛。对，那白肉形成的样子，并不是说真的这条鱼钓起来就是一个女人的脸。对，如果钓起来就是女人的脸，那当然是很惊讶，可能轰动全世界。对，可是它不是啊，它是挖一挖，长得很像。那其实这不就是夹过的痕迹吗？鱼骨头加鱼肉混合在一起。对对对。可是呢，你现在这样讲，当时的台湾人很信这一个，造成一个风潮，甚至连那个养殖业者无国鱼的价格直接往下滑落。当然了，讲这个会害到那个渔业。对对对对，大家会怕。那时候有一个灵异节目叫做《玫瑰之夜》，鬼话连篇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彭恰恰主持的。那我们那时候我们都很喜欢看。第56集呢，其实他就是在讨论人面鱼这件事情。然后在节目当中就是秀出刚刚我这张照片，很多人以为是鬼话连篇带动了这个人面鱼的风潮，其实不是。在这个节目之前呢，台湾社会已经有流传这件事情，然后无国鱼的价格已经在掉，反而是这个节目他当时做的结论是在做一个辟谣。其实他结论就是说这个应该不是灵异现象，对，就只是普通的，就是像你刚刚说的鱼肉夹一夹，露出鱼身，照起来像鱼脸，对，不像人脸。对，因为它用那个铝箔纸包嘛，所以铝箔纸包起来，它其实那个鱼的皮已经有一些掉落了，然后再加上挖一挖，筷子夹一夹什么，其实就不是原本的样子了。对对对对对，如果它真的是吊起来，就是那个人脸，
那样才惊悚。对，可是它不是，对，它不是，它只是吃过以后变成这样子嘛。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讲到这边了。如果你还想要看如果你有什么想法啊，或是题材可以提供给我们，都可以私讯我们。对，例如说什么什么动物啊，或是什么什么都市传说，我们可以来探讨。或者是鬼故事也可以。对，我们来讲。那我们今天就录到这边喽。我是 DK，我是 D 嫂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